Hello，美女，你好，你好，请问你怎么称呼你啊？啊，我叫月月。月月是吗？OK，对。那月月，你今天对头发有什么要求吗？我想要自然舒服一点的发型，自然舒服一点的，就是比较青春一点。对，啊，然后那你对头发长度有什么要求吗？大概这里。这里锁骨位，锁骨跟胸差不多一般的位置。我观察到就是你平时头发非常多哈，你洗头发是不是很麻烦？对，就。对，洗头发、吹头发都比较多。可能会用到很长时间。对，需要。OK，那你是做什么工作的？给人化妆。化妆师。对。哇，那化妆师可能会更希望自己要时尚一点，还是还是因为接触的客人嘛，希望自己比较亲切一点，自亲切一点啊，就是也不能太夸张的那种。那你是给什么样的人化妆？就是。接触的人就比较多。多，OK，就是还是希望给别人一种亲切一点，亲切感，就是比较强一点，然后比较有活力一点，年轻一点，是这样子，是吗？那我观察到，就是你整个五官啊，是属于那种大型、大气型的，对。所以在脸周围的层次的话，我希望就是我们不要剪太多的层次，因为你剪太多层次的话，会把脸型给暴露太多。所以整个你刘海的部分，我是希望它整体还是有点偏长的。而且我们层次呢，可以从这个下巴这里开始，稍微有点层次出来。但是因为你头发比较多，但是我们会在里面可能会用到很多的一个去除，让你发量变少一点，对，这样的感觉。然后长度的话，我们就定在这个锁骨左右，对，你觉得这样行吗？可以是吗？OK，好。刚才模特的要求，想必大家都已经听到了。模特的诉求呢，是他整体是希望自己变得那个比较清纯一点。然后整个发量来说的话，它整个发量非常多，所以从技术的板块来说的话，我今天会用到两层不连接的方法来去剪，让整个在内部结构去除的同时，让整个表面这一层头发还是会有一点点低层次，但是呢，两个技术全部都是用到不连接的，可以快速有效的帮助我去去除重量。然后这款发型呢，我基本上是在发廊里用到的非常非常多。因为它是比较喜欢清纯型的、自然型的，所以这种头发的层次跟那个结构方面的话，我们就不会用到太多复杂的东西。对，所以整个从技术板块来说的话，我们会用到最简单的方法，先定好长度以后，快速定好长度以后，把整个头发往前去提拉，定好层次，整个发型已经完成。对，所以希望今天这款发型能够帮助到你。好，我们洗完头发以后呢，来到我们的剪裁部分。剪裁部分呢，我们首先要先确定的就是。锁骨发所有的长度先把它设定好，所以我们第一步先设定好锁骨发的长度。首先，我们先找到黄金点，黄金点位置呢是在我们的头顶跟后部转角的位置，黄金点与顶点一半的位置，分出我们的前后两个区域。另外一边同样的方法，好，首先我们的分区分好以后，我们先把整个头发全部梳到前侧，先设定好我们的目标长度。我们今天这款头发呢，我们是依据客人的要求来去设定长度的，所以我们今天的长度差不多预计我们会剪到锁骨下面一点点，这里长度可以吗？OK，好，在剪的过程当中，不能让客人的头低下去，一定要把客人头摆正。如果客人头低下去的时候呢，剪完以后前面的位置就会比较长。OK，那所以我们要把客人头摆正好以后，设定好我们的目标长度，将所有头发全部往前梳，修剪一个方形的底线。修剪一个水平的线条，设定好长度以后，我们来到另外一边。剪另外这边的时候呢，你可以去参考一下，从前面拉一撮头发出来，确认一下两边的对称度。确认好以后，先把这边头发先剪掉，作为一个参照物，然后再把所有头发往前梳。好，为了方便你们去看，我就直接把头发往下梳。从这里开始，连接，好，
我们整体长度设定好以后呢，我们先把两边的层次先设定好。剪层次部分呢很简单，我们先把侧部分好区域，侧部的分区是从我们的头顶到达我们发际线取一半的位置，将侧部的头发均匀的分为上下两个部分。分好以后呢，我们从侧部开始取垂直分区，将头发全部贴住脸部的肌肤，往前水平地面拉出，将所有的发片水平地面拉出，贴住皮肤，角度呢90度，切口高于90度，去除里面的内部结构，以鬓角这根头发作为我们的引导线，剪一个斜的切口。这样子我们出来以后，它整个侧部这一块的线条层次就会被我们剪出来。看到这里的层次啊，从短慢慢逐渐到长，目的是让我们整个侧部这一块的亮感拿得比较多一点。确定好以后，我们再把所有的头发全部往前梳，发片的角度呢是水平地面，切口的角度呢是高于90度。所有的头发，将所有头发全部拉直第一遍。这样子的话呢，我们会得到一个非常强的一个推动力，将头发全部往后去推动。所以当我们把所有头发全部往前放的时候呢，我们就会得到一个短慢慢推长的一个效果，它会往里面包的一个感觉。所以你这样子会发现整个脸部周围这一块，因为它的五官是比较偏大的，是大量感型的，所以我们在脸部周围这一块的头发的层次呢，千万不能太厚重，一定要看上去轻一点，它才会有青春自然的一种味道。底下这一区剪完以后呢，我们来到头顶，头顶上面这一区我们继续还是取垂直分区，我们会拿下面这一层头发作为我们的引导线，下面这一层头发作为引导线，因为这里的发量比较少，所以我剪第一片的时候角度要放低，然后慢慢到前面这里的时候呢，我要把角度提高。这样做的目的是，如果我把所有的角度全部拉起来，这样子去完以后，整个这一块它会有一点点空缺。为什么空缺？因为这里头发发际线是往里凹的，所以避免这个空缺，我第一片在剪的时候我的角度是要放低，然后慢慢往上延伸的时候我的角度才慢慢提高。这样子的话呢，我们会得到这样的一个层次，从短慢慢逐渐到长。继续来到我们的第二片，还是取垂直分区，这一片的头发呢，我们还是水平地面拉出，看到之前的引线，确定好连接。所有头发再分一区，连接。所以当我把所有头发全部拉至第一片的时候，我第一片的发片一定要把它一起把它梳起来，否则我很容易把角度改变，我的角度改变，我的角度也会改变我的层次。所以我们头发剪不好的原因，它不是一个点，它是有很多点的，包括你站位、你的提拉方式、你戴发片的方向，都会产生头发有空缺、头发有断层，不是一个点。所以这边的头发我们剪完以后呢，可以很明显的看到我们整个脸周围的层次，那边可以低一点哈，对，可以看一下我们整个脸周围的层次的部分，
是这样的一个感觉。接下来呢，我们会完成另外一边。另外一边呢，我们还是一样的，先找准上下均匀的分为一半。如果这里的分区你如果没有分了一半的话，就会导致上面的区域的重量和下面区域的重量会产生不一致。所以我们是均匀的分出头发的区域，均匀的分出剪头发的一个重量。还是取垂直分区，发片贴住脸部肌肤，水平地面拉出，找到引线，高于90度的切口。我们会得到这样的一个切口，由短到长，所有头发是所有头发全部往前拎，梳头发的时候一定要从发根开始梳，不要从一半开始梳，因为一半开始梳的话呢，很容易把头发梳得不够通顺。好，我们继续来到顶区。顶区的头发，我们的分区呢还是要垂直的，找到另外一边的引线，再找到转角这根引线，然后这两个点进行连接，要记住发际线这里凹的地方角度要放低，前面比较多的地方马上把发面提高，所以它会出来一个这样的一个脸部周围的形状的、啊、这样的一个形状。你继续完成后部的头发，取垂直分区，找到引线，分好整个区域的面积，水平地面拉出，看到引导线连接，分好区域，角度不能放低，角度还是水平地面提升，连接，好，整个脸周围的层次剪好以后呢，我们会发现一个问题，它整个上面这一块的区域就会比较重，所以接下来我们进行去角，把整个顶部的角去掉，让整部的头发看上去比较松散一点，轻盈一点。取呢垂直分区，取垂直分区，去除这里的角，角去掉差不多在1厘米左右，不要超过1厘米以上。一，将所有的发片往这里带，我们采用2:1、3:2、4:3的方法。带向上一片，发片提升的角度不是直上直下去提拉，发片还是轻微的往前面去斜向的去提拉，因为我们还是要保留后部的长度，往前提拉发量跟重量跟长度全部还是会往后走，所以转角以下的头发几乎是剪不到，基本上是剪不到，如果能剪到的话呢，你要把下面所有头发全部往转角这个方向去提拉，剪不到你就不用去修剪了。所以看到两边去完角跟没去角它们两个区别还是很大，所以接下来呢我会同样的方法来去修剪这边，看到之前的引线，取出一片头发出去，我们要进来一片头发，反复这样操作，
把整个区域分得干干净净、清清楚楚，我们会很容易看到我们的引导线。否则我们会导致一个问题，就是剪着剪着我们的引导线是找不到了，那是因为你的分区分得过于太乱。看到引线，转角以下头发几乎是剪不到，但是剪不到的话呢，我也要把所有头发全部往上带，轻微的看一下能不能连接上，不要因为剪不到而导致我们下面就不剪了。好，这是我们脸周围剪完以后整体呈现的一个效果，所以脸部周围这一块呢就会比较松散，比较轻盈。接下来呢，我们完成我们的后区。后区的话呢，我们依照两边的长度作为我们的引导线，去连接我们整个后区。我们会拿这里的头发作为引导线。好，找准我们两边的引线，然后放长两个指位，先把整个后区的头发剪齐。之后呢，再跟两边的头发进行连接。一点点跟随头型连接。出来整体是一个圆弧形。这边同样的方法，连接，连接。整体出来一个大的一个圆形，这样子的话呢，我们放在前部的时候，前部的头发不会过于的太长，它整个会形成一个平行的一个线条。我们再把所有头发往前梳，我们再把所有头发往前梳，从里面头发，从里面，从颈部开始，把后部头发梳出来，把这里的角去掉。修剪的更整齐一点，另外一边同样的方法。这边在梳的时候呢，首先第一步，这边是反手位，比较难梳，所以我们先把后区的头发全部往前梳，梳完以后再把所有头发全部往前梳，啊，去掉这里的角。两边的对称度要对称。好，接下来呢，我们完成后部的层次。后部的层次呢，我们是拿整个侧部的头发作为我们的引导线，先把我们侧部的头发，之前剪过的头发，再次的把它拉起来，它会呈现出一个圆形的一个切口，所以我们先把整个切口面先把它给修剪的整齐一点点。这里在剪的过程当中，我们不是在剪头发，我们是在把整个切口磨得干净一些，目的是让整个头发在剪的过程当中很清晰的看到引导线。然后呢，取垂直分区，后部整个后部的头发，我是采用一点放射的分区来去修剪。发片呢，采用一片带一片，往前一片靠，看到之前的引线。连接，连接，连接，一直剪到我们耳朵以下的头发，基本上我们是剪不到的。如果你把整个耳朵以下的头发全部都已经剪到，那说明你提拉的角度是有一点点小问题。你可以去把我们第一集第一遍的
所有的单一的形体先过一遍，然后再去剪这一款头发。J'aime la vie, j'aime le soleil. 发片要往前靠，往前靠的目的是让整个后部的头发重量它是往后推，整体的重量让它往后推，这样子的话呢，脸部周围的头发才不过于那么的臃肿。切口还是剪一个圆弧形，角度从高慢慢一点点降低，慢慢我们开始剪到中心线。中心线这一片的头发我们还是要往上一片去靠，往上一片去提拉，看到之前的影线。连接好，整个这一区，整个这一区后部的头发我们就已经全部剪完了。可以看到整个后部的头发我们还是把量给去走了，但是层次呢并没有很高，因为它整个头顶上面这一块的角和长度被我们拿走了，但下面我们还是保留了一些厚重感。这样子的话呢，它在整个头顶上面这一区的头发就会看起来比较松散一点，比较蓬松一点。接下来呢我们会完成这边，这边的方法也是一样，先把引导线的头发先把它给分出来，先把引导线整个引导线的部分先把它剪干净，这一片头发不干净的原因是因为我们先前在提拉的时候我们是把它往前拉的，但是我们现在把它原位拉出来的时候，引导线一定会有一些些模模糊糊的，所以呢我们再次的把引导线磨得干净一点，然后从后部开始一点放射，开始我们整个后续的头发。梳头发的时候要存在一点，是我们的下梳子一定是从后往前梳，从后往前梳。为什么要从后往前梳？因为你从后往前梳头发才会往前带，如果梳子是从前往后梳，那头发一定是往后带，这样的话呢你很容易把我们带发辫的方向给搞错了。所以带发辫的方向不是靠我们的手指来去控制，而是靠我们的梳子来去控制，一定是我们的梳子来去控制。像一片发辫太宽的情况下，我们可以分两区来完成，先拿走上面这一区，看到之前的影线，然后找到上面这一区一小部分作为影线连接下部的头发，连接还是采用一点放射的分区，找到一半梳起来，从发根从后往前梳，拎起看到影线连接，最后一片，看到之前的影线连接，好，整个后区我们就已经完成了。可以看到整个后区表面这一层头发是有动感的，但是下面这一块呢还是静态区，因为整个下部分头发它还是属于一个零层次的，所以整个形状呢它是这样的一个形状，中间这一部分是最长，上下是短的。那因为模特的发量偏多，所以呢我在湿头发状态下我先用打薄剪先把整体的发量先把它去除一部分，这样的话呢我可能会更方便我接下来的修饰，把整个后区均匀的分为一半，
也就是说把整个头型分成四个部分。我们先从后侧区的左边开始，因为模特他平时要扎头发，所以呢我们脸周围的头发尽量不要打薄，脸周围的头发尽量不要打薄，发际线一圈头发不要打薄，从发根开始。我的剪刀蓄量是 15% 的，所以呢我在剪的过程当中我不会剪到太多，所以我下刀只会下一刀就可以了。如果蓄量是比较多的，你可以多剪两下。再来到上区，上区的头发我们是从下面开始慢慢到上面，因为表面这一层头发呢，我们还是不要从发根开始，避免表面这一层会有短的部分。这一步的蓄量还是挺重要的，因为如果你没有这一步的话呢，等一下你吹干完以后你会用到大量的打薄，会浪费很多时间，所以这一步的蓄量还是挺重要。像下面头发已经很少的，我可以选择不用剪。不要因为了打薄而去打薄、okay、你要明白就是哪里头发要打，哪里头发不用打。顶去，来到我们侧部，侧部呢还是均匀的分为上下两个区域，上下两个区域。脸周围的头发我们就不用打了，因为我们脸周围头发已经用到了角度，让整个侧部的头发看上去比较轻盈的，所以在整个侧部这一块呢，我们只要打耳朵后部的头发就可以了。还上点，继续。整个侧部这一块呢，我们没有去掉很多的亮感。因为侧部头发我们刚才已经说了，我们是用到了技术的角度来去把整个侧部这一块拿得比较松散一点，所以我们来到另外一边，去同样的分区，均匀的分为一半，夹子固定住。发际线不用去移。继续来到顶区，好，这样子我们整个蓄量用打薄剪的蓄量就已经结束了。好，整个结构的部分我们就已经完成了。在结构的部分我们要注意到几个点，首先第一个点，我们要遵循着客人的要求先设定好长度，之后呢再把整个侧部均匀的分为上下两个部分，
不要把上面的区域分的面积的大小不一致，所以导致你两边的切口会不一样，整个上下的区域重量也会不一样。所以均匀的分出整个上侧部上下两个区域以后，第一片的角度呢，我们一定是提拉90度的，角度不能放低，角度放低的话，脸周围这一块的层次就会比较重。所以我们今天的目的是帮助模特整个头发变得松散一点，变得轻一点，所以我今天选择的角度是90度。第二片我们的角度依然还是90度，是水平地面90度。第一片呢是垂直地面，第二片呢是水平地面90度提拉。剪完以后最重要一个核心点就是我们要把头顶的角把它去掉。去完角以后，你会发现整个脸周围头发就会比较轻盈，更加的轻盈松散。之后呢，我们再依照两边的头发作为引导线，重新取一片头发磨角，就是把整个引导线磨得干净一点，这一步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如果没有这一步的话，你去连接后续的话，你看到的引导线不一定是很清晰的。所以把矮上点这一片引导线拉出来，去除我们整个切口的一个不干净的地方以后，再从后部开始一点放射的分区，采用一片带一片。枕骨以下的地方基本上是剪不到，我们只能剪到枕骨以上的部分。所以这款头发剪完以后呢，它是整个后区这一块枕骨以上是比较松散的，枕骨以下它还是会保留一些重感。剪完结构片以后，我们再进行我们的调量。整个调量呢，我们是把整个发根的位置，把整个量感全部去完。接下来呢，我们会完成我们的吹风与整个修饰的部分。好，我们简单的吹完风以后，把整个头发吹得光泽了以后，我们来进行我们的修饰部分。修饰部分呢，我们在修剪的过程当中还是一样，先把耳朵前后分开来，然后呢从前部分开始取呢垂直分区，跟先前剪的步骤一样，在发尾的地方进行点剪，让整个发尾的地方看上去更加的轻盈松散一些，让发尾看上去更加的柔和一些。主要在发尾地方进行点剪即可。点的过程当中，发际线一圈的头发不要点的太多，因为发际线一圈的头发发量比较少，它的头发重点是在头顶跟后部，所以我们只需要在头顶跟后部进行大量的点剪。发尾比较生硬的部分，让它更弱化这个刀的切口。你看一下，我们整个这边的头发是修剪完以后的效果，比较轻盈，比较自然。我们来到另外一边。剪完以后呢，再把头发梳到自然垂落点发尾地方，轻微的点一下，这样子我们头发在摆动的时候呢，它就不会在发尾出现过硬的生硬的线条。接下来呢，我们完成侧部，侧部与先前剪的结构一样的分区，一点放射的分区。
可以看到我们先前在湿发的状态下，我们是用到打薄剪把里面的头发进入到大量的打薄之后，我们现在只需要在发尾的地方进行点剪一下，就可以让整个发型看上去比较的蓬松，比较的自然。另外一边，角度呢，从放低的慢慢提高，让每一片的角度都拉得比较均匀，去的量才会比较均匀。下部的头发，然后整个下部分的头发呢，我们水斜向后的分区把角度呢放低，把整个外线的切口拿得更加的柔和一些，否则它整个外线的部分就会看着比较生硬，不够自然。我们今天的主题是比较自然青春一点的，所以整个发尾的地方呢，整个发尾的地方呢，我还是希望它看上去比较柔一些，不要太过于生硬。整个在修剪的过程当中，角度放低跟角度抬高，切口呢从深到浅，逐渐的依次交错的这样去排列。然后再把角度提升，这样的话呢，整个外线的这个切口就看着比较轻柔一些。相同的方法完成另外一边，角度放低，斜向分区，低角度，深切口，高角度，浅切口，以此类推，低角度，剪到的切口是比较深，高角度呢，剪到切口浅入。整个剪完以后呢，可以看到整个后部这一块的头发啊，整个外线的部分，它是会变得比较轻柔，比较柔和。好，这是我们整体结构加上我们修饰最终出来的效果。我们在修饰的部分当中呢，我们只需要把整个回归到整个在剪裁时候的分区，在整个发尾进行点剪柔和。那这样子剪完以后呢，它整个发尾这一块，哎，就会看着比较自然，比较轻盈，比较动感的一个效果。这是我们最后修饰完以后的效果。接下来呢，我们会进行我们的造型部分。J'aime la vie, j'aime le soleil.
适合远航的瑞士料理。好，我们整个吹完以后呢，我们在整个发尾这一块带了一点点弧度，带了一个勾，带了一个 C 型，然后带完以后呢，我们擦了一点点湿发瓶，然后整体的部分呢，我会把它脸型给拉宽一点，因为它脸型是有点偏长的，整个五官比较大，所以我们整个要把下部分的头发把它给拉的松散一点，拉的面积比较大一点，才能凸显出它的整个脸型比较小。所以刘海的部分呢，我们稍微带一点点大偏分的刘海，大偏分刘海，让整个这一块看上去面积大一点啊。这边整理完以后呢，我们来整理另外一边。另外一边呢，我们在整理的时候只需要把发尾的地方轻微的甩出一点点在前面，大部分头发还是属于后面的。然后整个侧部这边耳朵后面的头发可以放出一点点挂在耳朵后面，让这里的弧度高一点点。然后刘海的部分我们可以拉出一点点小纹理在它的脸周围啊，让脸周围的肌肤透出的面积稍微大一点，让整个发型看上去比较稍微的柔一点，轻柔一些。好，这是我们整体做完以后的效果。好，接下来呢，跟大家去回顾一下整个发型的一个剪裁过程。首先呢，我们先把耳朵前后分开来，固定好长度，这个长度呢可以跟遵循着你客人的要求来去决定。剪完整个长度以后，再把侧部呢分为上下两层，上下两层分好以后呢，整个底下这一区全部都是用到一个水平的去除层次，水平的去除层次，切口呢是90度，下部分高于90度，上部分是90度，上部分呢以下部分头发进行连接，也是剪一个90度的切口。剪完以后呢，再去连接整个后区，后区的头发呢，我们是依照两边的头发作为引导线，再去把整个后续在剪的过程当中要放长两个指位，剪平了以后再去跟两边的头发进行连接，连接完以后侧部的头发拿出引导线，把侧部的引导线剪得干净一点，侧部的引导线是剪出一个圆弧形，后部头发采用一片带一片，然后整个后部头去剪完。这款头发我们在修剪的过程当中非常简单非常快速，没有太多复杂的分区，可以帮助你在发廊里快速准确的定位客人的想要的风格，层次呢高一点低一点它会起到什么样的作用。然后这款头发在商业的价值方面来说的话，这款头发可以烫也可以染，你会发现在整个烫的过程当中，不管是烫大卷还是小卷它都是可以的，只是这个层次是可以搭配任何的烫发。至于卷度，卷度的不一样和卷度的弹性不一样，它所给人的印象也不一样，所以这款发型会给到你不一样的剪裁效果。那同时间也希望这款发型能够帮助到你在发廊当中合理的去运用到烫发当中。J'aime la vie, j'aime le soleil.